各位亲爱的同学，大家好！我们今天要来跟大家分享的是百孝篇的手语。那我们先来做几个简单的分解动作。好，第一个是百，百呢就是2个零的意思哦，就是1个零、2个零、3个零、4个零，这个是万哦。那百呢就是2个零嘛，所以是这样子，这个是百。孝呢就是孝顺的意思，爸爸妈妈。那我们很孝顺他们，还拿划下来，这个可以叫做孝顺。那篇呢，就是我们一个篇章里面字里行间密密麻麻的很多字，这个是篇。好，那我们再复习一次哦，百孝篇。好，那第一句呢，就是天地重孝，孝当先。好，天地，但是在这边呢，我们为了要配合音乐的节奏呢，我们天地会一起比。好，再一次哦，天地重孝，孝当先。然后你就问呢，为什么其他字没有打出来呢？好，没关系哦，因为为了配合音乐的节奏，所以呢，我们会把一些字呢，怎么样，就直接给省略掉了。那所以呢，这样子呢，我们学起手语来呢，会比较好学，好吗？好，那再一次哦。好，天地，天地重孝，孝当先。好，孝敬父母如敬天。好，再一次哦，孝敬父母如敬天。好，我们刚刚说过了，这是孝顺的意思嘛。好，那所以在这边呢，父母就不打了，就直接打孝敬父母如，这个是如哦，是像一样哈，像的意思。好，就像我们要怎么样，就像我们能够尊敬上天一样，所以是孝敬父母如敬天。好，那这个字呢，我们之前有学过，这是尊敬的意思。好，这是敬。好，那我们再复习一次哦，孝敬父母如敬天。好，再来呢就是孝顺子弟必明贤。好，刚刚的孝呢学过了哈，孝顺子弟，这个呢就是子弟就是子孙的意思嘛，所以哇，生出很多很多的子孙来，这个是子弟的意思。好，再一次哦，孝顺子弟必明贤。那我们这边呢，明显呢就是原本是3只放在这边，放在太阳穴这边，然后呢就变成1只，好，很赞的意思。好，我们再复习一次，孝顺子弟必明贤。好，那孝子呢，再来哦，一样我们比孝就可以了，孝子谢氏即为先。好，这个呢是谢氏，就是去世的意思。好，那呢这是先，我们比这个字形手语，先。好，右手是人，然后左手呢就是那个神仙旁边那个3字哦。好，这是先。好，这句我们再复习一次，孝子谢氏即为先。好，接下来呢，孝父、孝母、孝祖先。那因为这一句有很多的孝，那所以我们只打前面的第一个字孝就可以了。好，孝父、孝母、孝祖先。好，食指点一下变大拇指，这是爸爸；食指点一下变小拇指，这是妈妈；食指再点一下往上转几圈。哇，爸爸的爸爸，然后爸爸的爸爸的爸爸，这就是我们祖先的意思哦，就是哇很多代的祖先的意思。好，那再一次哦，孝父、孝母、孝祖先。好，然后呢，孝父面上带孝颜，一样哦，孝父面上带孝颜。这是面子的面上的面子的意思啊，好，我们的脸的意思，好，面。然后呢，就是颜色的颜，
好，颜色的颜，好，所以呢，一次、两次，好，我们再复习一次哦。孝父面上带笑颜，好，再来呢，善体亲亲是孝男，善呢善良，好，善体亲心是孝男，孝顺的男生 ，OK， 好，再一次哦。善体亲心是孝男，哇，再来哦，孝在家中大小欢，好，一样哦，刚刚有学过了，对不对？孝在家中大小欢，好。再一次，这个比较简单，我们再复习一次哦。善体亲亲是孝男，到这个孝在家中大小欢了，预备开始。善体亲心是孝男，孝在家中大小欢，哇，好厉害哦！再来呢，入孝出悌自然安，好，入孝出悌自然安，好，这是入。那呢，我们孝就不打了，直接打入孝。然后出呢，就是比它那个三哦，两个三这样子，把它出去。出悌呢，就是有爱，就是这样，双手握在一起这样子，哇，非常有爱，非常和善这样子。好，入孝出悌，自然，自己的意思，自。然后然呢，是跟手指头出去，代表它下面4点火，自然的意思。好，再一次哦，入孝出悌，这是悌，自然安，好，很好哦。接下来呢，忍让2字把孝全。忍呢，忍在这边呢，忍，好，忍让2字把孝全，好，我们再复习一次哦。忍让2字把孝全，忍让2字把孝全，好。那我们再接下来是孝贵实行不在言，一样哦。孝贵这是钱嘛，钱哦，很多很多很贵啊，贵实行我们打行，好，行不在言，好，再一次哦。孝贵实行不在言，好，当知孝字是根源，当知，嘿，知道的知，这是知道的知哈，当知孝字是根源，这是我们根部嘛，根部呢，然后怎么样绵延下去，绵延不绝的这样一直流，这是我们的源的意思。好，再一次哦，当知孝字是根源，好，念得百遍万孝全，好，这是嘴巴在念嘛，念得，好，再一次哦，念得百遍万孝全。我们刚刚说过了，这是百，对不对？2个零，那这个是多少？这个是万，万有几个零？有4个零，对不对？好，这个，所以呢，这是百万的意思。好，那这句我们再复习一次哦。念得百遍万孝全。好，消灾免难百孝篇。好，这个就是把它消下来，消灾免难百孝篇。好，我们这句再来一次哦。消灾免难百孝篇。好，这个呢就是我们的手语歌的分解动作。那像我们重复呢，来全部来复习一次，好吗？好，第一个呢，天地众孝，孝当先，预备开始。天地众孝，孝当先。
孝敬父母如敬天，孝顺子弟必明贤，孝子谢氏即为先，孝父孝母孝祖先，孝父面上带孝颜，善体亲心是孝难，孝在家中大孝欢，入孝出体自然安，忍让二字把孝全，孝贵实行不在言，当知孝子是根源，免得百变万孝全，消灾免难百孝篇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呢，就来进行手语歌的部分。